最后一个动画就是关于这个关键帧动画啊，关键帧动画的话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要依赖于什么呢？这个 UI 它要把这个东西画出来啊，它这个东西画的越好的话，这个动画就做的越好啊。比如说下面这个小人走路的这个动画是吧？是不是分解成这么一二三八个是吧？分解成八帧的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每一帧的话是连续的吧，是吧？稍微有一点不同是吧？比如说这个人什么，他什么，他走路的时候，他这个脚先抬起来是吧？稍微上一点，再抬起来，然后再迈到前面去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他这个动画是不是得画的什么样？变化的时候得画的什么？稍微的连续点呢，不能跳变的太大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啊，他这个什么，这个图像的话，需要 UI 怎么样 ？UI 的功底很强吧？啊 ，UI 的功底比较强才行啊，需要 UI 先把这个图画出来啊。那么这个图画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图在我们的这个在这个里面有啊，这个是吧 ？Working 吧，啊这里有个 Working 点 PNG 啊，我把它拿过来啊。好，拿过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，把这个放到我们的 Images 里面来啊，这个放到 Images 里面来。好，粘贴啊。好，这个放进来之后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做的啊。好，实际上的话就用了我们另外一个什么呢，运动曲线来做的啊。好，首先来另一个 file， 然后这个是00006啊，这个是走路动画啊，走路动画。好，走路的动画的话，那么看一下啊。好，走路的话实际上是每次只有一帧吧，不可能八个人在那走吧，不是这样的是吧？它是一个人在那走啊，用了这八张图来形成一个走路的连续的动画啊。那么这个它的这个每一帧的大小啊，每一帧大小是多少呢？啊，实际上的话，这个图的话啊，这个图我们可以把它打开看一下啊，用 Photoshop 打开看一下吧。好，好，这样一个图是吧？那么它这个棋盘格就表示它什么？背景是透明的吧？背景是透明的啊。那么每次我们实际上只用它里面一张图是吧？实际上只用是一张图啊，每次的话是一张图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一张图啊。好，那么我可以模拟一下这个动画啊，比如说我这里来一个啊，新建一个层吧啊，新建一个层，然后的话反向啊，反选好，我把其他的填一下，填充一个，比如说填充一个灰色吧。好，编辑填充啊，填充一个前景色啊，确定啊，把其他的盖起来是吧？每次的话，我们实际上只用了这一张图是吧？那只用这一张图啊，比如说，那么它就是什么呢？这么做是吧？那么隔一段时间怎么样？它就跳变一下是吧？隔一段时间跳变一下，这样的，隔一段时间跳变一下啊，它是瞬间跳的，它不是这么动画。如果动画是这么做的话，是不是做不出这种动的效果啊？它是瞬间跳到这里，明白没有？然后再瞬间跳到这里啊，瞬间跳啊，瞬间跳的时候，然后利用了我们的什么呢？我们的眼睛有一个原理叫做什么？视觉残留吧，视觉残留啊，就是我们看电影的这个，这里面的那个胶片也是一帧帧的，是吧？我们为什么看它是连续的？是因为有视觉残留，就好像是连续的，是吧？它这样也是一帧帧的跳的，是这样的啊。那么这个就利用了这个原理啊。就我们如果能做这么跳的话，就怎么样呢？就可以做这种效果啊，这样子啊，这是它的原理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做啊。那么这个有一个完整的代码在这里，它应该是啊，那么每一帧应该是120×180啊，大概是这样一个宽度啊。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应该是120×180的这样一个宽度啊，大概是120×180啊，这样一个宽是吧？高度是182是吧？大概是120×180啊，每一帧是这样子啊。然后的话，我们就做一个盒子啊，比如说这个盒子 ，box 的话，它的什么呢？它的那个什么，嗯，
这个盒子的宽和高就是120、180啊。然后的话，我们把这个图片放进来啊，比如说这个 images， 然后这个等于 images 里面的这个什么呢？这个 working 点 png 吧，好，这样一个啊，好，这样一个图片啊。好，那么的话，这个样式是这样的啊，这个结构是这样的，样式的话来写一下啊。样式的话，那么先写一个什么呢？先把它们放进来是吧？比如说这个点 box， 它的宽是什么呢？120px 啊。好，高度是180啊，180px， 大概是一帧的这个什么呢？它的一个大小啊。然后来一个 border， 来一个像素的边框啊 ，border 一像素实现，给它来个灰色吧 ，DDD 是吧？然后把整体的给它来个居中一下是吧 ？margin， 然后是来一个50px，O2， 然后0是吧？好，然后来看一下这个是这样一个效果是吧？这样一个效果吧，是吧？这个图片太大了就溢出了是这样的啊，默认的话我要写出这样一块是吧，写成这一块啊。好，那么默认我要写出这样一块的话，我就是怎么呢，就是把这个设置一个 overflow 吧， overflow hidden 是不是就可以把多出的给它裁切掉啊， overflow 啊 hidden， 好，这个就可以把它裁切掉吧，裁切掉啊，是不是裁了只剩一张啊，裁了只剩一张啊，只剩一张之后，这个时候要做什么呢？这个图片要相对于它来什么运动吧，相对于它来运动啊。那么我们把图片定位一下就可以了啊，定位一下。比如说这个图片啊，这个 box 先来一个相对定位吧，是吧？以它为参照嘛。position 来个 relative 是吧？然后 box 里面的什么呢？这个图片啊 ，box 里面的图片来个绝对定位啊 ，position absolute 是吧？好，先设一个 left 是0啊。left 0，然后 top 也是0啊， top 是0。好，那这个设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效果是吧，刷新一下啊，那么效果没变啊，我们只要改变它的 left 的值是不是就可以了是吧，好，改变这个图片的 left 的值啊，假如说我改变它的 left 的值是吧，比如说这个是这里啊，这里是吧，这里吧是吧，好，这是跳变过来的是吧，那么这是第二帧是吧，就突然跳到114啊，那么再突然跳到什么呢，跳到238是不是这样的啊，负238啊，这样子的，那么就可以做动画了啊。好，那么它做动画怎么做呢，那么这里面用的是另外一个属性啊，另外一个什么属性呢，就是这个 animation 什么呢，这个曲线里面我们有匀速是吧，有这个缓冲啊，那么还有一个步数啊，这样一个它是跳变的，它不是连续的，连续的话那么做不成这种动画，它是突然跳的啊，跳的话那么怎么写呢，我们来写这个什么呢，它这个啊这么写的是吧，这么写的啊，好，它的动画是这么写的，动画是什么呢，就是 from 是吧，动画来一个什么呢，来一个 at 什么 keyframes 是吧， keyframes 是吧，然后假如说 working 是吧 ，alking 啊 ，working， 好，它就是两个状态啊，那么就是 from 是吧 ，from 什么呢 ？from 啊 ，from 的话我们就做这个 left 的动画就可以了吧，是吧？啊 ，left 啊 ，from 的话，那么这 left 是什么呢？0px 是吧 ？0px 啊，好 ，0px， 然后它是到什么呢？它是到这个-960啊。960是多少呢，960它不是最后一帧的这个位置啊，它是到顶的位置，比如说这个图片啊，这个图片整体的这个看一下啊，好，这个是整体的这个移动啊，到这里来，好，整体是这个图片吧，这个图片的话呢，整体大小它这个整体大小就是960啊，看一下这个框啊，整体大小是不是960啊，啊整体大小960啊，我们按理来说应该是从这里到这里吧是吧，是不是这样，到这里啊，到这个地方是这样的，它是什么到顶啊，到顶它是这么写的啊，固定这个写法啊，就是说从零到最这个整个图片的这个大小啊，整个图片大小啊，好，那么就是 from 什么 to 什么呢，这个 left 的啊 left 的这个负什么呢 960px 啊，
好，这样子，好，那么这个动画已经定义好了是吧？动画定义好之后，然后就给到这个什么呢？给到这个 image 是吧？给这个 image 啊，好，这个 image 的话，给它来一个什么呢？ animation 是吧？ animation 啊， animation， 好 animation， 那么动画就是 working 是吧？ working 啊， working， 然后是这个什么呢？就是假如说是一秒钟是吧？完成是吧？然后是这个默认动画学是一直就是缓冲的是吧？那么它就会按照什么连续的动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写什么呢？写这个 step 啊 ，step 啊，这个是 step，steps， 然后怎么样呢？这个是八步是吧？八步完成啊，那么就是它的动画曲线的第三个啊，第三个这个 steps 啊，好，写一个什么呢 ？steps 是吧 ？step， 然后是什么呢？八是吧？八啊。八的话，然后后面跟一个什么呢 ？infinity 吧，就是无限制的，是吧？无限制的走，是吧 ？infinity 啊，好，这么设完之后，这个动画就完成了，是吧？看一下这个效果啊，好，来刷新一下，是吧？就做好了，是吧？它每次是跳变的啊。如果是大家看一下，如果不是这个的话，是这个。如果不是这个的话，是这个什么 is， 大家看一下，这肯定是不对的是吧？如果是 is 的话，是这么做的是吧？是这样的啊？啊，这个 is 就是什么呢？啊，它应该是跳变的是吧？用什么 steps 是吧？就是每一帧就突然跳到这第二帧上面去啊。好，这样子吧是吧？那么这个图像是不是什么？就是什么限制于这个什么 UI 的它的美术功底啊，是吧？这个是肯定是 UI 来画吧，不可能让我们前端来画这个图吧，是吧？ UI 的这个美术功底越强，它可能就画得越好啊。好，就关于这个的动画啊。好。